气象署在稍早11点半解除陆上台风警报，不过目前整个水汽还在，哪些地方要特别注意呢？把时间交给淑丽。好的，那我们就赶快看到最新一报的警报区域图。那您可以看到，的确随着呢这个丹纳斯台风它的强度减弱，暴风圈范围缩小，因此呢，在刚刚11点半的时候，中央气象署是已经解除了陆上台风警报，目前就剩下海上台风警报，范围就是台湾的北部海面。那接下来呢，这个丹纳斯台风它还是呢会在海面上整合之后，朝着东北的方向走，然后顺着太平洋高压增强，然后会往呢大陆的方向前去。那对台湾来说，其实呢，大家要注意，虽然呢陆上警报已经解除了，但是海面上呢风跟浪还是比较大的，因此我们还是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，还是要多加注意。从昨天晚上深夜的11点40分到今天早上的6点多钟，这个台风在昨天深夜登陆，在布袋登陆，然后呢，今天呢早上6点从桃园新竹一带出海，这过程当中呢，让许许多多呢台湾人民都感受到非常的惊心动魄。我们接下来透过影响时序呢，我们要带大家一块来看看。首先呢，要告诉大家一个时序点，那就是呢，虽然现在陆上台风解除，大家也要问说，那海上台风警报什么时候解除？目前看起来时间点差不多在傍晚左右，而我们可以看到一路走来，也就是呢，从这个礼拜6，那么台风在凌晨形成，然后呢，在礼拜天11点钟很快速的变成中台，而在呢昨天深夜的11点40分登陆到布袋地区，那这个过程当中造成了在云嘉南地区超现了创纪录的一个狂风。我们来看看几个记录，首先一个记录就是呢，丹纳斯台风，它是呢在120年来在嘉义首次呢登陆的一个台风。那另外对中台湾来说，也已经有39年来没有这样的强度台风登陆。另外呢，一个非常绝的一点，那就是呢，我也从来没有看过一个台风居然在登陆前的那一刻还能够增强。那这个台风就是丹纳斯台风。所以事实上，昨天在登陆的时候，为什么会造成这样子的超级狂风？事实上也是因为它的强度，甚至虽然它是一个非常扎扎实实的中度台风，却很罕见的创下了超过17级 plus 的狂风。在哪些地方？一个就在云林的口湖，一个就是呢在台中的和平山区。那事实上呢，以一个中度台风刮出了超过17级狂风，这也是非常罕见的。另外，在云嘉南地区，我们从新闻当中看到很多灾情，最主要就是呢，因为呢，在这个人工测站就刮出了12到13级。这12到13级都创下了这些该站气象站以来有史以来第2跟第3名的记录。那么因此呢，虽然台风逐渐要离去，但是在天气上，大家还是呢不要掉以轻心啊。怎么说呢？因为雨有些地方还在下。我们从雷达回波图当中可以看到，事实上现在有2个地方雨是下得比较明显，一个地方那就是在北部地区了。北部地区呢，很多地方今天呢其实没有放台风假，但是呢，要注意，第一个风的确有稍微大一点，但是差不多是在5到6级市区左右，沿海的风稍微大，差不多是在6到8级左右。的确，这样的一个风，的确是没有放到台风假的标准，但是有时候会有稍微大一点的风。另外，现在雨刚好呢，在整个暴风圈有残留的一个雨带，现在在这个阳明山雨势就相当的明显，因为呢，在小油坑这边就有42毫米。另外，淡水这边有27毫米这样的一个时雨量，桃园这边在沿海这边也有23毫米。那另外一个雨下的比较明显的，就是呢，在这个台南、高雄，我们可以看到目前这边呢有一些降雨，主要是因为台风北上之后所带上来的西南风。这个西南风就是咱俗称的红台尾。不过呢，大家不用太担心，这一次呢，这个台风的红台尾其实不是非常的强，所以差不多就是今天下完，其实接下来就会趋于缓和。只不过像是高雄前镇这边的话，目前的时雨量也有13毫米。
我们从卫星云图当中啊，我们要带您一块来看看，那么接下来的天气又是如何？事实上呢，您可以从这张卫星云图可以看到，现在的丹纳斯台风跟昨天相比啊，已经差108000里。昨天呢又圆又滚，而且呢这个台风眼非常的清晰。现在受到台湾陆地的破坏，现在呢其实已经不快成型，但是呢你可以看到，在这个西北部海面这边，好像又一个环流组织起来，没有错，因为呢，它接下来会在海面上再继续的重整，然后再去大陆地区。对台湾的天气上来说，接下来几天还不是会非常的稳定。一来有西南风，二来呢，礼拜三之后又有华南的水汽，而且淑丽要告诉大家，这华南的水汽就是这个丹纳斯台风到了大陆之后阴魂不散，然后再回过来台湾影响的华南水汽。因此在雨区预报当中呢，我们也提醒您了，接下来的降雨主要呢就是以晴时多云偶阵雨的一个天气。雨区预报当中呢，还是提醒中南部地区局部呢，接下来还是会有局部较大雨势发生的机会。而且呢，明天开始你可以看到，其实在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降雨，这就是西南风所带上来的。那到了明天晚上到后天，其实整个西半部地区降雨不局限在午后，最主要就是华南水汽的影响，因此还是提醒大家多留意了。时间再交还给主播。